天然的鱼仓，丰饶的海产，让惠来人对透骨新鲜有着极致的追求。惠来鱼虾种类庞杂，海鲜名品众多，但是有一种美味在当地人心中的地位却始终无法撼动，那便是静海鳗鱼。然而要想捕捉这种体型巨大的深海鱼并不容易，静海镇有专门捕捉鳗鱼的渔民，他们往往两人一组，乘坐特制的小型渔船在近海海域寻觅，一人负责寻找鳗鱼可能出没的区域，另一个人负责钩饵投食，凭借着渔船的速度，鱼饵在海中不断被拖行，吸引鳗鱼上钩。等待是一个漫长又充满希望的过程。感谢海洋，不虚此行，渔民们一天的辛苦没有白费。一条品质上乘的静海鳗鱼，体重一般在10千克左右。在烹饪时，需要将鱼分切成段，虽然体积巨大，但鱼肉并不松散，相反，其质地细嫩紧实，温润如玉。在惠来，烹调海鲜一般都是用最简单的做法，当地人称作焖，将鳗鱼肉和本地的咸菜按照一定的比例文火慢煮，最大限度保留食材本身的鲜味。我们这里鳗鱼要怎么做的好，不用添加什么佐料，只要随便加点我们这里本地的咸菜啊，随便加一下，我们做出的鳗鱼都是新鲜肥美。鱼肉细嫩弹牙，鱼汤奶白顺滑，咸菜在这里恰到好处地去掉了鱼腥味，让人回味无穷。这道焖鳗鱼便是惠来人离不开的家乡味了。就在距离静海40多千米的龙江镇，还有一道美味即将出炉。这是一家位于龙江镇老街的百年糖饼店，老店主年迈，店里的生意已全权交给儿子和儿媳方应玉来打理。平日里喝喝茶，拉拉二胡，已是最大的享受。龙江绿豆饼是惠来人心目中喜庆的代表，逢年过节，这种被当地人称作喜饼的糕点一定会出现在每家每户的桌案上。龙江绿豆饼制作技艺从清康熙末年就已经存在，现已被列入广东省第六批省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，夫妻二人的手艺就是从祖上一代一代传下来的。我们就是每一代人都是跟着那些祖先传承下来的，每到过节就一定要买那个绿豆饼的，这是广东的一个特色。
绿豆去皮蒸熟，擀到没有一个颗粒，才能有细滑的口感。滚烫的馅料在温度的作用下变得粘性十足。把馅料裹入面团，圆形箍子压绿豆饼成型。铁板可以保留馅料的水分，温度再次成为了关键。绿豆饼有了金黄的色泽，一时间绿豆的香气四溢，让人舌尖生津。天已渐黑，方应玉的大儿子放学回家，因为从小耳濡目染，绿豆饼的做法他早就烂熟于心。在我们这里这代已经第六代了，而且我爸爸他做饼了已经65年了，那我很希望我的孩子就是第七代第八代都能够做饼，子子孙孙这样子传承下来。小小的绿豆饼承载着家族的记忆和情感，爷爷的二胡声悠扬，绿豆饼的记忆还在延续，祖孙三代人依旧在踏实和质朴中调制着生活的滋味。